今天给大家带来一部既变态又恐怖的杀人魔电影《诡异力量》。本片上映于2013年，据说当时刚上映时也是吓得许多人尖叫连连。我看了这么多部的杀人魔电影，这部真的是聚集了变态、恐怖、血腥多重元素。好了，废话不多说，咱们正片开始。在一座废弃的仓库住着一个变态杀人魔，这变态的家伙长期在市里作案，并且只挑女性下手，只要抓到他们就会杀掉或者关起来满足他的变态欲望。目前已经出了上百起失踪案件，警方追查了他很多年，但一直毫无头绪。这天晚上，孤独难耐的杀人魔又跑了出来作案，他跟踪了一个金发美女，打算向她下手。女孩名叫丽莎，刚刚与几个姐妹从酒吧出来，正准备回家的丽莎感觉身后有人在跟踪她。丽莎看了看后面，但后面又没发现什么可疑的人。看到这儿的丽莎便也没当回事，她回到了自己的别墅，准备早点上床休息。但女孩不知